天小三啊？啊，你昨天去哪里玩啊？我昨天去跑那个5000公尺啊！哇，好像好好玩哦！你应该也去跑一跑的，那你昨天去哪里呢？我昨天哦，我昨天很像跟周周一样在家里滑手机。哈，第一头猪，小心掉脖子，不可以再玩手机了啦。我也那么觉得。我决定了，我从明天开始一定要每天都去跑5000，因为感觉好好玩哦。真的很好玩。那我们一起去。好啊。好啦，那我们就废话不多说啦，我们现在来欢迎我们第2组带来的任性的马拉，掌声欢迎。谁需要？那你们就。从前有一对夫妻，他们生了一双很可爱的儿女，女儿叫做马拉，儿子叫做伊凡。可是呢，这对父母很宠溺他的孩子，非常疼爱他们，导致女儿马拉变得非常任性。有一天，父母要出远门，就交代马拉说：“马拉，你要照顾好弟弟伊凡哦，不能让他丢了。”马拉说：“好。”可是当父母一走出门，马拉就忘记父母交代的事了，开始去外面找朋友玩，也不顾弟弟，就让弟弟到处跑。等到马拉玩累了，想回家了，回头一看，才发现弟弟伊凡不见了。怎么办？我的弟弟呢？马拉跑到一个地方，看见了一个壁炉，就问壁炉先生说：“壁炉啊，壁炉，你有没有看到我的弟弟啊？”壁炉说：“没有。”壁炉说：“可是你吃了我的黑面包，我就告诉你的弟弟在哪里。”马拉就说：“我才不要呢！我家有好吃的面包，凭什么要我吃你的坏面包啊？”马拉就跑到了下个地方，又看见了一棵苹果树，他就问苹果树说：“苹果树啊，你有看见我的弟弟吗？”苹果树说：“只要你愿意吃我一个酸苹果，我就告诉你的弟弟在哪里。”马拉一样任性的说：“我才不要呢！我家有好吃又漂亮的苹果，为什么我要吃你那又丑又酸的苹果呢？”马拉又跑到了一条河流的旁边，他就问河流说：“河流啊，河流，你有看见我的弟弟吗？他不见了。”河流说：“你只要喝一口河水，我就告诉你。”马拉就说：“我不要，我家有好喝的牛奶，为什么要喝你这又苍又黑的河水呢？”之后马拉又跑到了一个地方，他看见了一个巫婆的房子，发现里面躲着弟弟伊凡，他就偷偷的跑到巫婆房子里面，把弟弟带走了。可是，在逃跑的途中惊醒了巫婆，他很害怕。之后呢，跑到了河流旁边，就说：“河流先生啊，你可以告诉我可以躲在哪里吗？”河流就说：“只要你现在愿意喝一口河水，我就告诉你的可以躲在哪里。”马拉马上就说：“我愿意喝。”马拉喝了一口河水之后，河流先生就让他躲在他的草丛后面。之后呢，马拉又回到了苹果树旁边，他就问苹果树先生：“可以借我躲在你的后面吗？”苹果树先生，苹果树说：“好啊，只要
愿意吃了刚刚那颗酸苹果，我就让你的弟弟躲在我的背后。马拉马上就吃了那个酸苹果，他躲在树的后面，之后跑啊跑啊跑，跑啊跑啊跑，跑到天都快黑了。马拉越来越紧张，回到了壁炉的旁边，他就问壁炉说：“壁炉，可以让我躲一晚吗？天已经黑了，我怕巫婆把我跟我的弟弟抓走。”壁炉就说：“只要你愿意变善良，不要再这么的任性，而且吃下我的黑面包，我就让你躲一晚。”马拉二话不说，马上就吃下了那个黑面包。壁炉就让他借住在他的里面。隔天早上，马拉安全地带着他的弟弟回到了他们家，并把一切的经过告诉了他的父母。从此以后，马拉变得又乖巧又可爱，再也不敢任性了。我的故事说完了，谢谢大家。